世界万航台拢伫台湾新眼界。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真。那么现主时呢，英国国王甲首相拢总来换人，但是敢会改头换面变新款？讲到这47岁首相要来使大船，讲要脱离欧洲，对着印太来向前行。但是英国首相是要来听谁的？是听美国的？听英国人民的？还是听英邦的？尤其是英国的经济现主时实在不理想，要来印钞纸来补贴民生大司机吗？敢是会稳稳来反中国？反中国是毋是就对台湾有利？今仔日将情听说。咱来小解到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是咱台北医学大学通识教育中心的教授张国成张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二位呢是咱淡江大学产业经济系的教授蔡明峰蔡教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大家好。那么第三位呢，在线顶是咱成功大学的这个副教授吴业水吴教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首先呢，咱就头讲到，这英国的新首相拄啊好，甲因的新国王拢来同时间找到头路来上台。但是英国目前所面对的问题，以及这个新首相是啥人，咱斗阵来看卖。英国新首相人选5月总算确定，特拉斯是伫柴契尔夫人梅伊了后，英国第3个女首相。不过，前首相强森时值看守2个月以来，政府拢无运作，期间连续经过通货膨胀、能源价格大起、产业起落者问题、加深长期衰退、加人道危机，政府的具体政策未当搁等。I campaigned as a Conservative, and I will govern as a Conservative. I will deliver a bold plan to cut taxes and grow our economy. I will deliver on the energy crisis, dealing with people's energy bills, but also dealing with the long-term issues we have on energy supply. 46岁的特拉斯支持经济自由主义、信奉减税加小政府，一切是强调会赶紧解决生活成本危机，佮提出促进经济成长的计划。具体的细节是还未公布。根据伊的讲法，包括暂时取消能源小单中用伫绿能转型的燃料税。改变共产政府推动的国民保险费起价，另外，佮通过紧急预算提供300亿英镑的减税做法。特拉斯反对直接补贴的做法，毋过无论减税还是取消保险费起价，主要有好处的是中上阶层，真正善价人根本连缴税条件都无。特拉斯面对这个质疑，表示对好嘅人减税是合理的，因为会当提振整体经济。中介收入者对领导阶层脱离现实，感觉真失望。I think it's about disparity between the people who've got money and those who haven't. Until yesterday, I worked for a charity who helped families with challenging issues. We had to close yesterday because funding was pulled. Something that the policymakers don't understand. They don't live that life. They cannot ignore what's going on, but I think they will. 特拉斯2019年开始插政治，第3条保守党政府担任经济部长级要职。外交方面是挺乌克兰对抗俄罗斯入侵，对中国的立场强硬。特拉斯在2016年脱欧公投期间支持留欧，不过通过了后立刻全力支持赶紧脱欧，也一直是共产政权坚定的支持者，所以受到共产派党员的信任。党魁之前顺利胜选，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欢迎回来到咱现场，咱头看到一条新闻呢，会使讲英国看起来呢问题是叮叮哒哒。首先呢来看到这个。顶头写着讲，因为通货膨胀，会使讲在7月份的时阵，膨胀率是40年的新高，而且这能源的价格来起甲真悬。昨下我甲英国的朋友来讲起到目前为止，一个 liter 出门已经加1倍啊，而且出门去甲超市来买物件，加了10%。另外还佫一个公共政策。已经停起来。咱头看到新闻内面讲主线事业因为资金无，所以呢爱来关门倒店，而且这医疗的问题也来产生着。更加可怕的是，刷落来这个罢工的威胁
连律师、连记者、邮政罢工、劳工哦，面对着生活困难。虽然咱头头也看到哦，这个首相讲吼，我要来这个能源要来补贴，吼，尤其冬天来的时阵，吼，要来解决恁孝单的问题。但是这个钉钉塔塔的问题，伊就到讲伊对着中国，吼，采取了讲，我要来亚洲，要来取缔咱重新咱英国的供应，这到底是啥物心态？咱就首先来请教着咱线顶的吴教授，咱教授，我先甲你请教吼，这个保守党长期性来执政，吼，尤其已经20几冬啊。那么这个经济吼，会使讲起起倒倒吼，无一定讲是完全好，嘛毋是讲完全歹。那么然后因佫脱起了这个脱欧的这个议题，这是一体什么心态？尤其啊，咱知影这 Boris Johnson 啊，伊就讲，我们来恢复这个所谓的 Global Britain， 吼，这到底是什么心情？好，那首先我先讲，我10年前离开英国，所以对英国即摆毋是专家啦，吼，就是淡薄仔有一点仔关系啦，吼。所以 Liz Truss 到底是人诶，就是差不多我看过一个民调，是差不多12%啦，认为讲 Liz Truss 是一个好诶领导，但是超过50%诶，伊是一个 poor and terrible leader。而且数字呢，其实无 Boris Johnson 更加会普，但是咱要注意的就是差不多十几%的人，英国人认为讲因无法度判断 Liz Truss 到底是毋是一个好还是歹的领导者。为什么呢？因为伊这个 Liz Truss 政治的经验无啦。啊，伊讲话就是有一寡 refrain， 意思就是反起反倒，讲话拢无定势。啊，但是咱拢知影，看起来想要做一个高人，要做一个强人吼，就是一个强卡，亲像这个马克思安尼强卡，但是伊的能力无伊强吼，无伊强。所以即马就是面对这个时阵，大家人拢看袂出，媒体拢看袂出。即马要安尼发展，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这个咱即马英国是一个民主的政体吼，但是一个成熟啊，都有教分的民主政体，咱是无需要一个欠台的人，无需要强人政治，除非是无政治。所以即马就是。整个英国拢是一个不确定的一个状态，所以要讲是安尼。好，那么另外呢，我来请教到现场的咱的这个老师哈，张老师，他对吴老师也讲到，这个 Liz Truss 吼，看起来伊是要学这个 Thatcher， 吼，要学这个铁牛囝，吼，但是事实上，伊过去的这个经历吼，咱来看，敢若直升机咧，吼。连续就在2-3年当中哦，煞来变，咱来看伊过去的经历。你来看吼，伊这算做70后，哦，70后来出世，哦，1975年学士。你来看，16、19、21这3当阵之间，哦，啊，司法大臣、大法官、贸易大臣。英国国协哦，即外交国协之发展事务，这使讲是雕工甲培养的。老师，你来看，这个人是安怎来出现，会当来出现，会当来做着这个首相。好，这个是真好的一个问题啦吼。这大家伫台湾吼，对外国的政治吼，较无了解，这是正常。外国的政治吼，尤其是欧洲吼，甲台湾上大的无共就是吼。无共的政党吼，伫经济的政策吼，其实是分别是足大。足大。哦，亲像台湾吼，不管是国民党还是民进党吼，讲到经济其实无啥物大分别，拢讲爱照顾劳工，嘛讲爱发展投资。吼，其实伫国外吼，认为你爱照顾劳工吼，甲培养投资吼，这两件无一定会当是完全配合的。
因为你爱照顾劳工吼，你对这个头家吼，你可能对头家这个限制就较济。你假是爱发展投资吼，你可能对这个头家限制较少，吼，可能对劳工吼就较不利。所以伫国外吼，你咧选举嘛好，吼，首相还是总统换人吼，常是人民伫选举的迄时阵吼，对于政治路线的选择，吼，这是足重要。咱看到吼，这个英国即马首相吼，第一，伊足少年的啦，吼，以台湾的标准来讲，伊是足少年。第二吼，伊重点是选举出身，而且吼是以保守党长久开始来培养，吼，这主持人头拄仔讲的足有道理吼。但是因为英国吼是内阁制，所以咧，吼，伊咧这个首相吼会当做偌久吼，无一定的限制，吼，伊即马起来做吼。无一定经济处理无好，哦，可能做无一年，要落台啊，就要落台啊，换别人啊。咱佫知影讲保守党吼，真够开始家己的党主席吼，甲抬头洗头咯。对，其实吼，内阁制日本嘛是嘛，亲像这个日本，吼，这个顶边的迄个菅义伟首相嘛做一年嘛，吼，澳洲嘛常常做一年2年就换人嘛。你党内人感觉讲，哦，你可能无即种的领导的能力，吼，袂当带咱的党赢大选。哦，歹势啦，请你转去休困啦。哦，所以这对咱台湾来讲吼，4年选一遍总统吼，对这种观念吼，较歹去想啦，较无了解。但是对咱这个英国人来讲吼，伊爱换一个首相吼，对恁来讲是足简单的代志。敢若咧换操作啊，共款的意思。所以咧，咱转来即卖问题吼，就是伊即卖下当吼，是毋是任命有能力嘅人？吼，去来解决这个民生问题。吼，因为足侪部长吼，伫英国拢是做议员的人，吼来做。吼，亲像咱台湾立委是袂当做部长，但是咧，伫英国所有的部长，吼，拢是立委。拢爱经过这个立委的这个过程，身份拢是立委。所以咧，伊即摆就是爱选吼，大家认为这个人吼较有才调，而且吼得到人民支持的人吼做这个部长。吼，这其实假是一关吼，伊袂过。伊可能就做无偌久。是观众朋友吼，一定会来怀疑讲，这个英国的首相甲咱台湾有啥物地带？其实啊，咱所在，这个 Liz Truss 吼，在还未做首相进前，做只外交大臣的时阵，就对中国啊真强硬。吼，这个强硬呢，唔那是真趣味的强硬啊，尔吼，这是真趣味的强，因为进前哦，伊对中国的态度是完全无共款。而且这个人的政治性格啊，以早是赞成留伫欧洲，结果是反过来讲要脱离欧洲。吼，咱来请教到这个蔡老师 ，Liz Truss 伊的政治性格，吼，尤其是对台湾、对中国的这个态度，是安怎有遮大的这个转变？我感觉伊对着中国的态度会遮大的转变吼，当然上清楚的是家己啦吼。但是我感觉就因民选出来的这个议员或者首相吼，我感觉上重要是可能英国人对着中国的态度嘛咧转变啊啦吼。过去英国有足大的愿望，就是讲会当发展成人民票吼，伫即个欧洲遐真大的即个交易中心吼。但是我感觉伫即段时间内，大家对着人民票的即个愿望甲需求，拢已经不断的降低啊。所以啊，就是讲，因过去因即个梦想已经破灭啦，吼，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讲，过去其实伫即个“一带一路”内底，英国嘛有真大的趣味，想要来参与着“一带一路”的即个计划。是。吼，但是咱会当看到讲，过去即个“一带一路”的计划吼，即个新兴的即个国家吼，一个慢慢啊咧倒落去啊。因为不管是拄则主持人讲着讲英国。即马面对着真大的经济问题，上大的问题其实就是物价不断咧上升，造成着真济即个民众吼，因的消费的支出吼不断咧上升。啊，毋是英国尔，其实包含着即个美国，包含着即个全世界碰撞，对，全世界碰撞，这物价碰撞，这是一直吼，这是全世界无法度避免。即个两个国家，也是讲发展也较无遮好的遮个国家，因面对着的问题就是讲，因的出口伫中国过去即个武汉的肺炎影响之下，影响着全世界即个消费力。全世界伫即段时间真正成长的，敢若是
电子产品，讲较实在，因为大家即个线上的即个开会需求，大家伫厝咧读册这需求，所以对着这个电子性的消费产品，较有法度会成长。所以你会看到伫即个时间，台湾的虽然讲防疫做了好，嘛是咱的产品拄啊嘛生产了对，所以咱的经济较有法度继续来成长。但是你若毋是生产这个生产这个即个电子产品，咱来看英国的产业内面无这项啊，无这项，因主要是服务业，金融服务业，60几拢是服务业甲金融业。是。啊，所以你若要讲到英国的服务业话，就是讲伊的旅游无去啊嘛。哦，袂当去其他国家佚佗。伊退出欧盟了后，伊的金融的需求慢慢降落去啊嘛。嗯。啊，伊的工业若我甲无法度发展起来，其实伊就会互伊的经济无法度起来。所以谁让伊伫黄金的10年的时阵，伊会想要互参中国讲看有法度黄金10年无？伊想要讲看有法度吸引着中国有较大的市场。老师，你讲到一个重点哦，吼，伊所讲的这一带一路，结果这5万黄金10年吼10年，结果在第5年还是第6年，这中间又就开始有这个转变，是毋是讲伊结果发现讲啊，讨无食，赚无钱，敢是安尼？我对遐要讲的就是讲，伊会发现讲，这个5万嘛是小共破去。咱先来看这个图表吼，尤其是看咧遮，这英国人老师他也讲到一个重点哦，个英国人吼对2018年，18年，就开始吼对着中国人开始真亚先真讨厌。是啊。当然啦。对着香港的态度，中国人对着香港的态度嘛有关啦，是毋是啊？经济啊、政治拢加滚在斗阵。就我来看，就是讲，从我所想的是共款的啊。因为过去我是想讲，透过中国的厂商来我英国投资，从我的服务业拄啊像主持人讲的，拄啊结合起来，有制造业嘛，服务业。第二点就是讲，我想要讲好好发展这个人民币，伫这个中国以外重要的这个金融的中心。但是因为中国经济伫这个时阵受到美国伊这个前总统这个 Trump 伊发动的这个贸易战，所以规个中国的经济开始慢慢啊出现一寡变化。停落来，所以伊也去用带水去趁无食。是啊，再来2020年又甲发生着这个肺炎的这个问题，武汉肺炎的这个问题，造成着全球的这个需求怎降落来？我拄则也讲着嘛，除了电子产品以外，你若讲像一带一路这个生产农产品的这个国家，因为因无啥物资源，因为会当生产的大部分拢是较初级的，技术含量较无高的这个产品，无了原料。是啊，所以这个物件伊的需求拢无去。这个国家因咧趁这个外汇收入就无伊啊嘛，但是我进口的需求永远是存在的啊。啊，我这个收入减去，我的支出有限共款爱支出，甚至物件变了较贵，我买到的物件就愈少啊。来，我来请教丁老师，丁老师，你有赞同蔡老师的看法的？在这个时间当中是。有个是香港的这个经济关系，那么有个是一带一路，在尤其啊，佫有头拄老师讲到这个美国的影响，所以因才感觉说，港澳讲要来甲美国来斗阵，这个将经济的卡波来反对中国，有其他的原因无？这我足同意的吼，这个经济方面吼，主要是好野人做生意的人吼，感觉无法度为中国趁钱。一般普通人、社会上的人吼，无就是较左派的人吼，就看到2018年以后吼，香港开始出代志，所以足侪以前香港人拢有摕英国的海外护照，伊就会当杀到英国去住嘛。这个人伫英国即嘛阁几啊10万有啊，伊传来的消息就是中国政府吼违反过去对甲英国的这个承诺，而且对香港的这个社会开始压迫，所以咧，一般人的看法就感觉讲中国为什么安尼？然后咧，这个做生意的人感觉讲虽然中国是一个无自由的政权，但是假是会当为中国趁到钱嘛袂歹，但是重点是嘛无法度啊。中国足侪政策
当然伊嘛有足侪考虑啦，包含讲伊咧即个内部经济调整啦，对美国嘅贸易战等等所以咧，变做英国甲中国无法度趁到钱啊。过去伊足感觉讲伊可能即个中国嘅市场，然后中国嘅即个一带一路上尾嘅重点就是伫英国。所以咧，伊会当收上尾嘅即种嘅好处，而且观光啦、金融嘅服务等等但是咧，中国几项年来嘅政策是把个经济变做国家控制嘅成分增加，对外自由贸易嘅成分减少，即个对英国嘅即个利益是无互配合。是。咱头拄来讲着老师，你讲着即个一带一路，咱来看一下2015年，中国啊推动了一带一路，中国甲英国就签约。迄阵时的 Cameron 伊讲要来打造着中英关系黄金时代啦。讲甲迄阵时真正是真光彩。但是英国迄阵时嘛，无管着美国的压力4大电信业者来使用华为的设备，要来起着5G 的网络。但是2020年的时阵，2020年的时阵，突然间甲华为对供应厂商的名单来移除。相信这中间这5年之间发生了真大的变化。老师头拢也讲过，而且在2020年中欧亚洲的这个研究所皇家国际，就是咱头看到68%的受访者对着中国印象在3年变差，这就是我的重点。这印象变差绝对甲香港的这个关系脱不了关系。蔡老师也有讲过，这英国因为这个殖民背景，德国的这个过去的帝国的这个殖民背景，所以因有一个奴隶法奴隶法，对着这人权相当的重视。所以人权会使讲是当作伊英国的立国的根本，敢是安尼想？蔡老师是啊，伊这个努力的这个法案其实是足重要，因为伊的要求就是讲，你伫这个整个的这个供应链内底你袂当有违反到这个努力法案啦。你若要讲参即马大家较理解，就是讲即马大家咧重视这个新疆这个疆壁劳动的这个代志联合国最近嘛出一个这个重要的报告。所以这是参英国因的想法是一致的。过去伫美国也未开始来制裁着这个中国的时阵，大家唔知影讲中国有做遮济参咱民主国家价值相背离的这个代志啦但是伫这段时间内，我想这个中国这个战狼的这个外交的方式已经引起着真济国家的反弹，所以拄则主持人讲着讲。真济这个民众已经对着中国反感的这个程度是非常紧的在增加啦所以伫这个情形下，我感觉一个民主国家因后受过这个民主洗礼，大家拢会看到讲民众的感受啦。所以我感觉因会对着中国的这个想法慢慢转变。上重要就是讲，中国上厉害就是讲的拢甲你讲一大堆啦讲甲会飞天遁地，义薄云天。对啊，讲迄个一本鸡做无一汤匙，我感觉这是咱常常会当看到。但是老师一方面咱来咧想，咱过去古早人咧讲顾巴肚嘛，顾不做那么英国真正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么对抗着这个中国咱也知影讲，中国在世界，他都张老师也有讲过，中国会使讲是世界性各个先进国家的重要的贸易的对象，中国甚至是英国的第3大的这个贸易对象。英国人敢会使断下离呀？敢有法度？完全切断当然是无可能啦。但是对英国来讲第一是伊感觉中国对英国的进步的活动对英国的国家安全的威胁真大。这是所以伊把迄个华为这个把摕掉，这是最重大的原因。第二咧，伊感觉头拄主持人讲真好顾巴肚是顾这个佛祖。对因来讲，佛祖甲巴肚来讲，巴肚无重要到爱牺牲佛祖啦，因为对中国的利益无遐大。
香港本来是中国甲英国经济关系上大即个连接的所在，但是咧，中国即摆政策就是爱降低香港伫中国经济对外做一个门口的重要性。老师的意思就是讲，香港慢慢变成在中国的这个经济当中是真无重要的款。这个所在，联储才会对着英国来失去了这个物件。重要性会降低啦，无完全失去，但是重要性会降低。其实甲大家报告根据我的研究古早的时阵英国是伫民国39年就承认中国。伊就想要承认中国，伊就承认中国就是北京迄个中国。美国是拖到1979年才要甲伊建交。建交，法国嘛拖到1964年日本是拖到1972。为什么英国遐尔早就走去承认中国？因为伊就是为着伊香港甲中国大陆做生意，所以咧政治上伊就承认这个共产党，就是为着顾掉伊个香港。这有影。咱迄阵是有读到真侪报告英国在华的人士因为外交官要去北京去甲弄门讲，拜托那我互我保有因的用字就互我保有徛在门内的立足点。对，然后咧中国嘛考虑迄个时阵有留一个香港做一个门口对中国来讲嘛有利，而且咧英国先承认。共产党这会当分化这个美国甲英国甲自由世界的关系，所以咧中国就承认香港继续留互你统治，然后中国对外的贸易、投资足侪的生意伫中国还未改革开放以前拢是透过香港，拢是对遮，所以咧英国其实过去对中国的关系是非常好。所以观众朋友大家要注意咱今日要来讲英国的首相，唔乃是干那讲这个英国首相尔，讲到咱甲台湾、甲香港、甲中国的关系。对，老师要强调这点。对，所以咧，较早台湾甲英国的关系其实是足远的啦。大家拢即摆知影讲咱台湾驻法国的代表是啥物人，德国的代表是啥物人，即摆足侪人拢知影，但是足少人知影讲，咱驻英国嘅代表是啥物人？其实英国是足重要嘅，但是咧，英国因为第一，伊从早就承认中国，因为伊为了香港嘅生存甲胜利。第二咧，英国对台湾嘅地位甲美国嘅观念无共。美国咧承认讲台湾伫即个足侪事实上美国承认讲中华民国，然后咧台湾是即个互中华民国统治。当然有无共的意见。所以老师的意思是英国较现实，美国较有理想性。对，但是咧英国较早就讲台湾的地位交互联合国，就是台湾地位未定，未定。为什么？因为联合国交互联合国安尼英国伊伫联合国伊嘛是安理会伊嘛有一票嘛，伊是常任理事国，所以咧英国都会当参加，而且咧交互联合国英国就未。为着台湾得失着中国，因为交互联合国嘛。所以这是英国的外交性格啊。对，所以咧英国外交性格，因为长久以来伊第一是重视香港，所以重视中国，就是共产党的中国。所以过去其实会当讲是不得不失啊。对，但是即摆会当得失着中国这嘛真趣味啦。咱就锁定咱正大国际关系中心的研究员唐小成唐研究员，唐老师。主持人，咱头伫线顶咱你也有听到，咱咧讲到这英国的这个外交性格蔡老师也讲，这个英国人即摆对着这个中国的这个对抗啦，但是这个张老师也讲到，这英国的这个外交性格真现实。真不实啦，咱莫讲现实啦，真不实。这到底英国人即摆现主时因的首相，或者是因整个的国家，对着这个中国甲台湾的态度是如安怎？我想讲即摆是西方国家对于中国的态度呢，都是变作差不多的敌视以及对抗是，所以讲。英国在整个西方国家来宾，当然也没有选择的余地，所以他必须对中国
非常强硬。那也在已经看到啊，就是这个新首相曾经担任外相的时阵啊，他就一直用非常严厉的口吻来对待中国，哦，这个当然让我们就感觉到呢，阿里基玛是秋雄，阿里基玛是要调和平乃，你要融合大家的意见，可是呢，这些主流意见不但是在英国，而且是在全西方国家内部抗中的这种态势非常明显。所以老师的看法哦，他现在就算已经当了首相，可是呢，我想他在对中的问题上面呢，顶多有一些微调啊，整个大的方向不会有所改变。哦，所以老师，另外要来追溯一个问题哈，因为这 Liz Truss 哈，进前啊，对着中国的态度是真好呢吼，啊，说来吼。慢慢啊，对着这个变做外交大臣的时阵，说来讲啊，要来对抗中国，伊是食西瓜半面反正呢，还是讲对着现实的条件，譬如讲老师他讲的，因为世界各国大家拢围起来啊，那么英国啊，要参加就这个世界联盟啊，所以呢，一定要来对抗着中国。伊在难道这个实际利益，伊无要顾吗？对啊，我还要讲啊，就是西方的国家哈，他拢总反中情绪高昂，那你基本上英国那边安怎？你没有选择嘛？那所以呢，他在外相那个时阵呢，伊都这个态度强硬啊。那现在呢，当然他现在当了首相，那首相的话，他内部的问题，他英国内部的问题哈，这个通膨啦，还有物价高涨啦，现在冬天要来临啦，什么等等这些问题，对他来讲是比可能跟中共对抗的这种策略还要来得更加重要。那所以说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会在对中政策上面有一些什么什么样的调整？我们还要继续的来观察。好，这是滕老师的意见哈。他非常年轻，在47岁了呢，是非常年轻。可是呢，他的经历啊，非常的完整。他还做过大法官。所以说，以这种法律人的这个个性来看的话，他是就事论事。所以说，以对中国的态度，我是讲可能还只会更强，还不会更弱。这是滕老师的意见哈。蔡老师你也感觉咧，因为咱会使讲伊就事论事啦，也会使讲以现实条件的利益来所致啦。啊，嘛会使讲伊道德性吼，突然间咱也唔是讲伊食西瓜半面反正，就是即马就要对着美国来行。咱头一开头讲啊，是要对着美国行，还是要对着英国人民来行，还是要对着英邦来行？蔡老师，你的感觉？我感觉你若要讲半暝食西瓜反正吼，你若要讲应该是川普较有可能啦吼。川普。吼，伊向整个美国的态度安尼大转变，怎带着规个全世界这民主国家开始对着中国看来改变啦。所以我感觉这应该是讲对着英国来讲，其实伊即马嘛毋是，伊虽然过去是世界真重要的这个经济体吼。但是因为伊即几冬来开始，即个经济有慢慢落去啊，对着全球的即个经济影响，咱嘛是有开始咧转变。所以伊爱看规个大局面往对一方面去行。拄则主持人讲到，讲伊上大的即个产业是服务业，服务业你是要服务即个制造业，你爱看制造业往对一个方向去行。那这个制造业伫美国的带领之下，大家开始往着即个。即个咱台湾也好，越南也好，印度也好，就是讲慢慢咧离开中国啊。你若英国甲继续伫中国遐参中国，即个厂商咧往来，当然原来厂商你有哪会继续往来，但是因的需求会慢慢减少。上重要的冲击就是拄则张老师讲到，我嘛是香港即个送中即个条例即个问题。对着英国整个的这个，对着这个香港整个的金融的伤害是相当大。所以因的国际性的重要性降低。规个怎降低？你会当讲香港即马参上海、参深圳，有啥物无共无？无啥物无共啊？因为规个拢适用中国的这个土地。过去香港人会当有家己的想法，
会当有家己的即个选举，规个拢全无去啊嘛。所以对着英国来讲，伊嘛已经我感觉这毋是反正啦吼，这是已经认清事实啦吼。伊已经看到讲中国的问题啊，所以我感觉伊较会对着中国的态度，经济也好，政治也好，规个怎有一个真大即个转变。是，我小等要来请教着，咱要来先请教着张老师，但是嘛请即个蔡老师吼，唐老师伫线顶来小等的，要来请教着印太吼，即个所谓的印太，即英国人。对着这印太路线吼，赶快要来请教着张老师哦。英国人对着这个印太路线，因是安怎看？咱会想到讲哦，这1845年迄阵时的鸦片战争吼，英国人来去到中国吼，啊要来做生意吼，要来做地米的生意，要来做鸦片的生意，即处咧，哦，即处因是安怎想？因为咧，英国伊本土无大啦，所以咧。足早开始吼，伊个目睭就看全世界，做生意嘛好，伊个说来外交拢是全世界为标准。哦，这是英国人甲欧洲其他国家人较无共的所在。然后咧，这个差不多1970年开始吼，英国因为加入这个欧洲的共同市场，吼，慢慢啊变做欧洲的这个经济的统合。所以咧，伊重点放伫欧洲，但是咧，大家拢知影。几啊年前吼退出啦，退欧啊，吼走出来，脱欧，所以咧，伊脱欧以后，伊当然爱有一个补充的所在嘛。所以伊个重点吼，啊转来到美国、印太，吼，这是为着伊经济甲影响啦，实际上的考虑啦。因为伊这个脱欧嘛，吼脱欧以后吼，伊甲欧洲的关系吼，一定100%会受到一定的影响。所以咧，伊要开新的市场，吼，新的这个发展的这个空间，吼，这是伊必然的想法。当然咧，为什么要脱欧？这毋是咱今仔日节目有时间会当完全讨论。但是不管如何，这是民意嘛，哦，人民决定啊脱，哦，就无法度一定要走。所以即摆爱走到印太吼，目标较印太。第一是伊过去伫这所在吼，印度过去是伊咧殖民地嘛。殖民地，对，伊咧殖民地，伊伫亚洲吼势力嘛足大，所以伊对亚洲讲实在吼，毋是无了解，伊较早是有了解。应该算起来，对欧洲整个国家各个国家来讲，伊应该是甲亚洲上有接触的啊。上有接触。第二咧，就是你伫亚洲吼有即个澳洲、马来西亚，吼，即个新加坡、纽西兰，即个拢是英国嘅制度，吼，甲英国嘅政治、外交。这个经济关系吼，嘛非常的这个接近，所以咧，伊本身嘛有发展的基础。哦，英国的政治制度伫全世界吼是足侪国家拢采用嘛。哦，所以吼伊伫欧洲以外所在吼去发展吼，伊本身有基础。所以伊迄毋是空喙步子安尼看。这是伊赢过法国甲德国的上大的所在嘛。因为全世界你讲。采用这个法国、德国的政治制度的国家，还是讲哦，以法国、德国的这个领袖，哦，做这个国家这个领袖，无啊，真罕啊，足少的。所以，哦，这是英国对外吼上重要的一个吼主产地。主产，哦，所以大家拢讲哦，即摆这个英国的。这个女王就是继往哦，这个大家感觉讲，哦，是毋是对英国对外这个形象，还是这方面有影响？加减嘛有啦。是，所以咱咪请教着线顶吼，唐老师，唐老师吼，咱继续他做甲张老师的这个话题吼，讲到英国即摆新的这个印太路线啦吼，这个印太路线对着咱台湾，吼，英国人行着印太路线，对着咱台湾。有啥物正面的帮赞，或者是有啥物其他的影响吗？我讲哈，英国的外交哈，它有一个说法叫做3环外交。是。3个环呐，3环呐，哈。环呐，哦。第一环是啥物？第一环是这个大英国协，第2环的美国，第3环的欧洲啊，总共是这3环。是。其中啊，刚刚。英美特殊关系这条，这个非常重要，而它也跟台湾有非常紧密的关联。安怎讲呢？英国它是在2战之后就做美国的非常好的盟友，哦，从一切时阵开始，
包括什么五眼联盟啊，什么英国是紧追美国的步调之后，所以说只要美国在两岸的政策上面有上面新的政策、新的发展的话，那英国一定会列入考量。所以对啊。英国对于台湾的这个问题呢，当然就要看美国的脚步以及美国的立场来做最后的定夺。所以我想，最近因为美国马上就要来探讨这个所谓的台湾政策法台湾政策法，那这个当然还有一段时间。可是呢，它这个台湾政策法呢，将会对美中台三边的关系呢，产生一个非常震撼性的作用，而英国呢，它当然在旁边观察了以后，它随时有可能来加以介入。所以他滕老师也讲到，讲吼，这个美国人吼在国会要提出了台湾政策法啊，先唔讲伊会过袂过啊，头一个伊就开始变做台面上的这个话题啊。蔡老师，你来看，除了美国人对着这个台湾政策法这个政策法会去影响到英国人对着台湾的态度。到底过去这10年来，或者是搁较头前20年来，英国人对着台湾的态度到底是啥？我感觉因对着台湾的态度，当然袂特别讲表示讲是赞成啊反对啦吼。但是我感觉因对着中国伫过去，因是行遐小歪，因对咱台湾当然一定会保持一定的距离嘛。吼，这是真现实的问题，这是一种讲啊，你参这个中国要做伙，中国的态度嘛足明显的，所以因参咱台湾其实嘛是一定的距离。但是我感觉主持人较关心的是讲，伫这个整个印太的战略之下，吼，英国吼是毋是会参咱台湾会行较歪？对，其实伫这个方面我是较乐观的啦，吼，较乐观的原因就是讲，虽然咱台湾伫最近无参加到这个印太这个经济合作这个协议吼，但是台湾参美国伫最近嘛打开会尔，就是讲伫这个21世纪吼，这个贸易创意内底，咱台湾参美国开始咧合作。咱即马愈来愈重视的是咱这个劳动的权益啦吼，这嘛是英国是真重视的问题。拄则主持人讲到这个努力这个法案吼。所以我嘛，若双方有法度伫即个方面来合作，这是一个机会。第二点就是讲，其实咱现主是咱台湾的总统蔡英文总统，过去伊就是伫英国摕伊的博士的嘛。吼，咱台湾即马嘛是愈来愈侪人去英国咧读册，我嘛这嘛是另外一种文化的一个交流啦。若要讲产业的部分，因为过去你莫讲台湾参英国。其实台湾参欧洲、欧盟之间的连接，其实嘛是伫即阵啊，较开始愈来愈深的。是。过去咱主要就是参美国，就是参中国。但是即马大家拢看到中国的问题。过去敢若台湾一直咧讲中国的问题，全世界无一个国家咧讲中国的问题。即马是大家拢画中国的问题，画比咱台湾更大声。所以我嘛这是台湾一个上好的机会，就是讲你中国的市场无伊啊。是讲你伫亚洲才要找一个真好的点，这个点无伊啊，要找上台湾。我感觉这是台湾伫这个区域内底，无管是咱的基础建设也好，咱的医疗设施，咱民主制度的健全性也好，这是咱参其他邻近的这国家，大家无法度参咱比的。加上咱真好的这个科技的这个技术，我感觉。有真侪智库，比如讲德国的智库也好，美国的智库也好，因的中心拢对过去的香港刷来咱台湾嘛，所以伫英国遮嘛是有一个机会。咱爱承认就讲过去咱参毋也敢若参英国尔，咱参过欧盟连接无深。对。但是咱会当看到讲，比如讲最近咱伫即个法国，咱即个法国的即个大使吴志忠，伊嘛有带一个真重要，就是那像伫咱台湾中央研究伊的即个艺术的即个程度的艺术来咱台湾即个参访，这就是一个真好的机会。透过真侪欧洲的议员也好，欧洲重要的政治人士来咱台湾参与，咱互伊参咱台湾有一寡连接了后，大家较有法度来讲合作啦。咱过去真正往来较深的就是美国，伫过去这马英九前总统
即个时间，吼，伊咧执政的时间，规个就是拢中共嘛。啊，我嘛，这是咱台湾即马要航向规个世界，这是一个机会。拄啊，英国的经济也无好，其实这嘛是一个机会。看这个机会哈，张老师，你敢有这个同意哈？他到张老师所做一个总结啦，吼，就是讲台湾在现主时这个机会哈，袂当失去。尤其英国人吼，即马吼内政啊，毋是讲真好，那么会当趁这个机会来甲交往，来取代掉这个香港。台湾敢有通啊？有这个材料通啊取代掉香港过去的这个功能、这个地位。台湾爱取代这个香港吼，无遐尔啊紧，因为香港国际化几百年吼，这个台湾不管伫这个英语的程度、国际的这种法律的、国际化法律的这种，甲国际相共的受共的所在吼，可能较远啦。不过吼，我个人认为啦。第一啊是英国啊，伊本身来讲，伊无上大敌人啦，吼，伊本身国家安全是无问题，而且伊国际上的这种影响力甲这个声望吼，其实足大。大家看到这个英国的这个女王吼，这个过身去，其实讲实在，伊政治上是无权力啦。哦，政治上英国的政策甲啥人做国王啊，是做女王是无啥物关系，但是全世界哦，拢足关心的，吼，足即嘛吼。哦，这个足侪国家的这个领袖爱去参加伊个丧礼啦，所以代表英国这个国家哦，这个国际上的影响力，吼，甲真正会当吼扮演的这个角色吼，其实是足重要。这种国家吼，结果咧，台湾长久以来吼，因为过去政治上中华民国甲英国关系无好，我讲两个嘛，台湾的地位甲香港的问题，吼，所以咧，咱甲英国吼经济上吼关系好，吼，这个就贸易，但是政治上。其他方面的合作，吼是拄前讲真切好，所以吼未来吼，咱重点应该是吼，看咱会当甲英国有啥物会当共同合作的部分，吼去找，吼去发展。是。吼，因为台湾吼过去咱的目标吼，就看到美国、中国、日本，吼这三个就差不多啊。吼，莫讲英国啦，东南亚吼，咱足侪人吼，感觉讲可能吼，虽然地理上真无熟悉，吼，这个无远，东西南北都分袂清，心理上吼是足远的，莫讲英国，所以吼安那培养咱台湾人吼，至少是政府吼，足侪新的国际观，我感觉重要。第二咧，就是吼，讲实在，咱足侪人吼，当足烦恼讲啊，嘛毋是烦恼，就是看到英国即摆经济吼。其实已经这种问题足大啦，这是事实。但是咧，甲英国比吼，英国至少伊无安全的问题。真正全世界安全上大问题吼，受到外来威胁上大的吼，可能讲比台湾较强、较大的吼，歹找啦。吼，所以咧，咱台湾更较需要吼，为着咱的安全吼，爱朋友爱增加。吼，先爱为着咱的交朋友，先爱为着咱的生存啦。老师，你这个讲法吼，互我想到讲香港吼，在过去这10年所经受的这个过程吼，在线顶我为了请教到咱这个吴老师吼，啊，吴老师声音也袂好吼，他拄啊吼讲到这个香港的这个问题，那么请教到蔡老师，他拄啊老师也讲到。因为咱台湾目前为止吼，会使讲是世界吼后人认证过啦吼。虽然讲无一定讲是绝对的，但是台湾是相对危险的所在，加交朋友啦吼。但是英国人敢是安尼想吗？伊会想的所在是想到你台湾，还是想到讲甲美国的关系，还是甲即个远东的关系，甲印太的关系？伊敢会看到？台湾看在眼内嘛，伊若有想到远东，伊若有想到印太，伊一定会看到咱台湾。哦，我是感觉爱先安尼讲，就是讲，伊若有想到遮个所在，因为台湾伫遮，咱的经济发展，咱民主的发展，其实参英国虽然有这么距离，吼，因为伊毕竟是一个一个传统的一个国家嘛。啊，但是我感觉讲，咱莫去管英国，伊有想到咱台湾无？上无，咱台湾家己会当想好讲，咱会当参英国，透过咱伫英国的即个办事处，看咱参英国会当有啥物经济的连结。我嘛对着即个外交上，你要参与有连结，不管是经济，不管是文化，只要大家有往来，甚至是上基础的即个智库、双方智库的即个往来，
大家有共同研究的议题，共同关心的议题。讲一个上基本的，就是讲英国人咧看中国，像咱台湾人咧看中国，就无共啊嘛。所以因会当去看咱台湾安怎看中国嘛。甲讲第二个上坦白的，就是讲台湾的厂商过去伫中国受到的即个伤害，吼，伫投资上受到即个迫害，这是过去可能英国人毋捌拄过。啊，大家过去拢会感觉讲啊，你像你即个农产品的制裁，拢敢若制裁你中国尔，别国卖。结果咧，咱伫最近即几档看到啥？澳洲，对无？伊红酒、伊的龙虾，对无？咱看到立陶宛，伊受到即个制裁，甲愈严重。所以其实安尼慢慢啊看到当，虽然咱台湾慢慢啊咧分享，大家过去无认同，但是一个案例走出来时阵，大家就会讲哦，原来中国真正安尼做。所以安尼就会吸引着愈侪人对着讲台湾咧看中国也好，啊是台湾家己本身咧看整个印太的即个战略也好的想法。因为讲较坦白来讲，澳洲也好，印度也好，即个日本也好，大家印太的即个战略的想法其实拢无啥共，因为大家拢会徛伫家己的国家去想嘛。对，啊，所以咱台湾主要咱就是印太即个战略内底的其中的一员嘛。所以其实我感觉未来台湾若有想要讲参英国做伙来合作，这嘛是还有真大的这个空间。所以蔡老师他讲的是，咱唔通家己看小，嘛唔通吼来自我听待，啊嘛爱务实来看待这个代志吼。伫线顶吼，吴老师即摆声音会使吼，吴老师我甲你请教，你也踮咧香港吼有待过7、8冬嘛吼，这个香港这个变化的过程当中吼，英国人你也有看到英国人安怎来看待着香港？这个代志，那递到着咱台湾人有啥物启示呢？这个问题呢，就是看你要问什么人吼。就是虽然英国是一个联合王国吼，是，就是以早是一个帝国，啊，即马是一个联合的王国吼。但是大部分我拄到的，我接触到的英国人对英国以早的威望吼。甲阳光都无啥物怀念。哦，要安讲咧，就是因为长期以来英国拢是一个分裂状态，是文化顶面的分裂，毋是即个国家的分裂。啊是。所以语言无共款，生活的方式无共款，就是就算是顶一个世纪，甲今仔日21世纪拢是共款吼，咱就知影讲，明年可能苏格兰会搁举行一遍的公投吼，啊个威尔斯看起来是上安全的地方，但是咱着看讲6冬前，因开始有一个运动叫做 Yes Cymru 吼，这个字足特别的吼，是 CYMRU 吼，但是叫做 Cymru 吼 ，Yes Cymru， 伊是就是威尔斯差不多6冬前的时阵有10%的人支持独立，啊，行到即马已经差不多30%的人支持独立，哦，所以伊是一个分裂的社会。啊，佮看即个最近的 Brexit 吼 ，Brexit 伊造成 Brexit 的原因到底是文化的价值呢，还是民族的认同呢？还是阶级的问题吼，这个其实原因足侪吼。但是这个 LSE 啊，就是伦敦政治学院做过一个调查吼，结果是发现就是民族认同和民族认同的问题是对，是主要的原因。哦，民族认同。这不是英国本身的问题啊，这是一个全球的潮流吼。所以你看咱台湾嘛是有民族主义的问题吼，就是中国嘛是吼，中国这个中国梦啊，这几档就是拢是大举中国梦安尼。是。所以其实就是我所接触到的英国人，对着英国过去的这款的荣景吼，真正无啥物怀念啊。无啥物怀念吼。有话就是亲像 Liz Truss 安尼一个少数尔。我也回答就安尼。所以老师，想要进一步问题吼，你来听咱咧现场2位老师来讲吼，那2位吼，我来最后来请教吼，因为一点时间吼。Liz Truss，你对着伊，你感觉伊
伊会对着香港啊，对着台湾吼，会继续伊强硬的路线吗？还是讲伊对着国内的人民的民生的问题，伊会优先来处理？做到一个国家领袖吼，我想一定加减拢会调整啦，因为咱看上济例啦。哦，美国嘛是足侪人做总统以前嘛是对中国竞选时讲甲真诶。尾啊，伊做到总统以后吼，伊就感觉可能过去讲诶还是这放较软。我爱调整，这毋是伊白贼，这是事实需要啦。是。所以我想未来可能嘛是有可能会调整。曹老师呢？我参张教授的看法是相共的啦，因为你真正开始咧换这个厝，换这个灶开时，你就知影讲你到底偌济米偌济油爱用啦。所以讲嘛，这个政策会小可微微啊调整，但是我嘛变动袂伤大。好，感谢，谢谢。